说出来怕你们要哭啊。哎呀，讲三十两都没哭过，俺哭了，哭了，哭了。寒天小杨哥搞笑视频。怎么就吴京打来了？啊？老板你咋了？啊？哪里不舒服？你要不要去医院呀、啊？我看到你就不舒服。显示屏被老王弄走了。哦，玩不了电脑了是吧？交给我。爸，电脑被老妈藏起来了，说出来怕你们要哭啊！哎呀，讲这个娘都没哭过，俺哭了，哭了，哭了。你看，我给你钱，重新买一台。你为什么这样对我？啊？啊？老妈，你太狠吧，可能这样的。我不是跟你哥说电脑放在这里的吗？别晒了，吃饭了。媳妇儿，弟妹，这是老妈给你们做的小熊汉堡，怎么样？真好看，妈这太用心了吧？那肯定啊，咱们家老妈对每一个人都是非常用心的。老爸，我妈自己做饭。你会做饭吗？这妈老饭我会做吗？我做一个西红柿炒蛋给你看。能换了吧？我能不知道吗，老爸？先别洗了。干啥？你看，要不这样，你把家里卫生打扫一下，我给你们做蟹黄包吃。哎呀，我也滚多点去。螃蟹我都买好了。蟹黄包，吃吧。媳妇儿，今天周末。祝祝愿你。比心。Thank you very much. Hello, thank you. Thank you very much. 要不你们也去吓吓老妈？想都别想，赶紧滚！你们去吓一下，今天一天我就不打扰你们玩游戏了。Thank you.
老妈说一会要回老家几天，现在在收拾东西。老爸和老弟也在难过的帮老妈收拾着衣服。别难过啊，大家好好的啊。哎，给我弄几条外腿。外腿。外腿。哎老妈，你要回去一趟。我刚下楼叫我回去啊。要不去哄哄你媳妇？哎呀，哄啊！哎，你这样，你现在哭一个，我拍给你媳妇看，就说你自责哭了。咋能哭出来？你这闹！哎呀，你想象一下呀，你说你媳妇生气了，你很想哭，很自责。哎，对，哎对。老爸，你怎么无精打采的呀？嗯，起来扭两段。大晚上扭什么扭？哦，老妈说明天她出去旅游，后面几天都不在家。哎，好了，老妈，你这样老妈吃了多伤心呢、啊？哦，对了，弟，老妈说这次旅游要把你媳妇也带着，所以后面几天你媳妇也不在家。This Mexico, what's your lens? It's not a false alarm. He has to sail away.老妈担心外面蚊子多，让我给你们准备个蚊帐。你妈算你怎么样？这就要说在你最绝望的时候给你点希望，这就是爱，爱就是关心。真别致，你这蚊帐底下还有朵花呢。老弟，你不是说你耳朵老痒吗？我买了采耳的工具，给你采一下。老妈，咱们去把老弟叫起来吧。他已经废了，你管他干嘛？我给你买了你最爱吃的小龙虾，你说怎么管？我想让老爸去老弟房间放着音乐来一段甩头，让老弟睡不了觉。不是，他这是在毁我形象。你爸说的有道理。有什么毁心？都说了不许毁你爸形象。龙虾都给你剥好了，老妈。好事吧，老妈，那就让老爸去老弟房间来一段甩头吧。Bring that back.老弟，你还想睡不？
这样你去老爸面前学个该溜的，并且叫他的小名，我就不再打扰你。再帮我说一句台词儿。哎，这狗子嘛，怎么黑了个炭一样？